哈喽，大家好，这是何猫主，我是猫咪消防员花阳。又收到求助，一只猫猫进通风井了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还请来了一位嘉宾 ，I'm gay。大哈鱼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然后我们最近就要开启新的一个企划，就是带着各个 UP 主一起去救猫体验，一起加入何猫主打工啊！今天我们就开始我们的行动，把这个通风井里面的一只白猫救上来。求助人说是一只白猫，到时候救上来，看看是不是已经被熏黑了。黑猫了，应该已经是。我们可以先把这个栅栏拆了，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。啊，这种力气活可以交给我来干，因为救猫这种专业性比较强一点的东西，我觉得还是要花阳老师来。来，你先拆。这种困在这种天井坑这种猫猫，你们接触的多不多啊？这种猫是救的最多的，就是通风井是城市流浪猫，就是火葬场，在我看来。其实平时救猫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就是不是所有的人都会很配合你。毕竟有的人不是那么喜欢小动物嘛。唉，第一次让你体验救猫就这么难搞。没事，万事开头难。我看见猫了，我清楚的看见猫了，你看见没有？你看我的屏幕。哦，看见了。以后我要去了。好，以后当猫咪消防员。以后当猫咪消防员啊，跟着这个哥哥。Few moments later， 准备直接把这个锯了。上。可以让花阳老师回来。那慢一点。这个东西啊，没视频都看到能大的，是多小的？大概就3、4个月大。很小吗？很小。厉害！瞬间就锯开了，可以，干得非常漂亮。咪咪，马上就把你救上来哈。他太主动了，真的有点太主动了，不好。你看嘛，他直接就咬这个绳子。哇，这个小猫真的，它怎么在玩那个绳子啊？他抓住了。他真牛逼，真的牛逼。哎，好两位字儿，真美，套到身体的。哎，准备起来了。来，之前了。哎，准备起来了。套猫的汉子威武雄壮，他在乱叫。奔驰的骏马像飓风一样。啊，起来了，可以打电话让师傅来了。来，见证奇迹的时候，你看，哎呦，真的是一桶，好乖啊，是不是一桶？好乖啊，对，好小啊，好小，乖啊，可能就3、4个月大。来，进去。来，先松了，先松了，因为他胆子很大，你知道吗？好乖啊，有没有成就感？有。他与爸爸妈妈同不同意？哎呀，不行，有第一次救猫有什么感受？说呢，成就感，就跟那种，虽然我也捡了4只猫，但是感觉完全就不一样，知道吧？这种亲手把猫猫救起来的感觉，而且它很可爱，真的是。对，我都有点想对不起我家的小黑了。第一次救猫怎么说呢？就是和那种普通的撸猫感觉完全不一样，就是这种你亲手救起来的一只猫，然后你摸它，然后它很亲你，感觉就很自豪，就有种那种一个生命你亲手把它救起来这个样子，对，真的。而且这个通风里面还有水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挺可怜的还是。有没有对一些想养猫还没有养猫的人说的话？领养代替购买，你这样算一算啊。领养，比如说我们今天救到这一只，把它从一个流浪的孩子，给了它一个家，猫是会感恩的，知道吧？看别人说的话，我的口才真的。所以说最后我们一起说一句，3、2、1，请大家用领养代替购买。好尬哟！谢谢大家哈，谢谢大家，多多关注。I wish that I could turn back time, 'cause now the guilt is all mine. Can't live without the trust from those you love. I know we can't forget the past.